你等，别来接了。还不如不提。他看你进不去了，来送你一个，我操！来送你一个，他怕你能。六个大帽子。Nice。我再跟你说最后一次，我们之间早就已经结束了，这段感情是你自己不要的。你今天又突然之间出现在我的生活里。